Hello， 大家好，我是有声有色的有声。上一期已经把影像的部分都处理好了，接下来我们这一期要来处理音效的部分。到这边基本上应该没什么问题了。当我打开电脑，插入耳麦，开启 OBS， 打开 Google Meet， 觉得一切都没问题的时候，就是音效让我卡关卡2天之久。在实体拍摄时，音源线都是看得到的，也容易理清逻辑。但是，一旦进入电脑使用虚拟线路时，这一切就比想象复杂多了。为了让你一次可以搞懂整个逻辑，我这边用简单的字卡来做解说。我们目标其实很简单，从麦克风跟电脑推送出来的立体声都导入 OBS 系统。但是 Google Meet 本身只能读取一个音源，所以我们要想办法让 OBS 这边混音输出到 Google Meet。如果运气好，像我的笔电使用视讯镜头加上耳麦时，就没有碰到这个问题。但是当我拟完整个教案时，自己用一模一样的设置来操作桌机时，如果你电脑在前段设置之后已经可以正常播放声音了，那恭喜你，你可以跳过虚拟音源线的阶段。好的，那么我们准备进入音效处理的阶段。现在打开 OBS， 中间下方就是所谓的音效混音器，这里会对于所有电脑发出的声音做一个控管，可以独立调整音量。建议大家将音量调到黄色范围即可，红色范围可能会爆音。所以下面这条蓝色的线就是可以调整音量大小的控制条。如果太大声就往左边拖移，如果太小声，你会发现没办法放大。所以在齿轮上面按右键，选择进阶音讯属性，到这里就可以看到音量分贝数，可以直接在这边输入正值，就会放大音量。如果觉得分贝不够人性化，也可以把上方的小方框打勾，则会变成百分比的显示方式。200% 就是2倍音量，以此类推。按下关闭。接下来打开 Windows 界面设定，首先在右下方的音量喇叭符号按下右键，选择音效。先确认播放装置为耳机，之所以建议这样使用，是因为可以减少回授发声的几率。再确认录制装置为耳机的麦克风，或者是你的麦克风，按下确定。接着我们打开 OBS， 到来源的地方点击右键或者加号来新增截取音讯输出，按下确定。在装置的栏位中选择预设，按下确定，然后在右下角点击设定，找到音效，然后到全域音讯装置中，将桌面音效以及麦克风辅助音效设定为预设，然后到进阶将监测装置也更改成预设装置，再将下方停用 Windows 双层次音量自动调整勾选，这个选项就会避免 Windows 自动去调整你的麦克风音量。都完成之后，按下确定。到这里一样要点击一下直接转场，你才会启动这个场景设置，你就会启动了截取音讯输出的选项。接着就可以独立测试一下你的麦克风跟电脑发出的声音是不是都有正常推动音量条。最后一个步骤就是要到 Google Meet， 告诉他接收的讯号源，一样点击正下方的3个小点，选择设定。理论上麦克风跟喇叭都选择预设，就可以按下右上方叉叉了。所有东西都选择预设的好处是，当你 Windows 的设置更动之后，就可以全面更动。但你如果有其他的目的，也是可以另外设置。然后到这边又要再检测一次是不是有正常收音。检测方式就是看看右上方有3个小点，这3个小点有跑动，就表示有音效正在推送中。记得这边也要交叉测试看看是不是投影片以及麦克风都有独立正常推送的能力。如果到这边都能够独立正常推送，那恭喜你，你可以跳过虚拟音源线的设置了。到这边，如果你的声音依旧无法正常推送到 Google Meet， 那更恭喜你，你可以多学一个虚拟音源线的技术。首先，我们到 Virtual Audio Cable 的网页，点击 Download， 再点击 Download VAC 4.65 Lite。下载完成后安装，在档案上按右键选择在资料夹中显示，将档案解压缩，进入资料夹，左键连点2下启动 Setup。按下是，这里按下是，然后 I accept， 按下 Install 就开始安装了。按下是，按下确定，确定，这样就安装完成了。这时候应该会自动跳出 Windows 的声音设置，如果没有的，一样在电脑右下方右键点击喇叭图示，选择音效。在这里它会自动将播放及录制的预设值更改为 Virtual Audio Cable。首先，我们要先把播放改回耳机，然后把录制保持设置在耳麦或者是你的麦克风。按下确定。接下来回到 OBS，
右下角设定、音效，然后找到进阶，将监测装置更改为 Virtual Audio Cable， 按下确定，然后在音效混音器里面的齿轮按下右键，选择进阶音讯属性，将右侧的音讯监测，把你要开启的声音都切换成监测和输出，按下关闭。到目前为止的逻辑就是将 OBS 这边的影音资料，除了播送之外，还外接了一条监听用的虚拟音源线。现在这条线已经准备好了，那么我们现在要打开 Google Meet 来插上这条虚拟的音源线。一样在 Google Meet 点击正下方3个小点，选择设定，将麦克风设置为 Virtual Audio Cable。到这里就已经将虚拟的音源线插进了 Google Meet。然后喇叭的部分还是建议设置在耳机，一来避免回授，二来是当对方有发出声音时，你也可以及时的听到对方回应。设置完成，按下右上方叉叉就可以了。然后就有人提出问题，为什么没有听到自己的声音？基本上我们真的将设置都完成的成功定义，应该是对方可以清楚准确的听见我们的说话及投影片的声音。可能是避免回溯，所以 OBS 也好 ，Google Meet 也好，在使用时其实都不会听到自己说话的声音。会听到的其实是对方扩音时透过喇叭将声音再推进麦克风回传至你耳机的声音。这其实很危险的一件事情。如果30个人开会或上课都没有关麦克风，然后你只要说一句话，就会有超级大量回溯，造成大家耳朵爆炸。第3节的内容主要就是处理 OBS 在音效上的设置。到这个阶段，希望你们都能够解决整个音效的播送。下一集我们节目会教你如何使用 OBS 滤镜，不仅仅处理画面，还能够一并处理声音、降噪等等的。或者是你有 Sony 相机的，想要做直播，要如何来设置？如果对于网络行销及平面或动态摄影有兴趣的朋友们，欢迎加入 Facebook 社团，叫做有声有色影音行销交流社团。在这里聚集了学员及各领域的老师，任何人都可以提出疑问及解答，让学习不中断。另外，我个人也有粉丝页，叫做有声有色商业影像工作室。画面上 QR code 如果平板或手机不方便扫码，我也将我们社团及粉丝页连结放在影片的相关资讯栏中。如果你身边有深受线上课程操作困扰的朋友，也欢迎转发、分享、按赞，你们小小的动作对我们都是大大的鼓励。真的非常非常感谢各位看完本期内容，我们下次见。